太喜欢我了，所以一直跟踪我，然后跟到他家人都来私讯我 IG， 就说可不可以不要再就是我介入他们的家庭。他根本没关你什么事，我就觉得我很可怜。一起来欢迎远远。拍写真集啦，恭喜恭喜！怎么想开了呢？对，想开了，对不对？这次发现好像拍一下蛮好的，写真集，年轻不要留白了，是没错，留住青春。写真集终究要有所谓有看头，没错，对不对？看头在哪里？有看头吗？有，今天有带来吗？有，哎呦，谢谢，我也真的是原味觉醒了。哎呦 ，Oh yeah, that's good。哎呦，寂寞难办，有没有看到？寂寞难办，哦，都暗藏玄机在里面。哎呦喂，你那一页，哎，等一下，这一页是怎样？为什么是空白的？哎，你没有看到这一页，这个海报啦。哦，这个拍得很日本风。对，因为是黄天仁大师拍的，他就是他除了时尚性感，就是讨厌死那个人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也很想要当大师啊！所有的美女都给他看光了嘛。对，对不对？而且还有，来，跟我的相机谈恋爱，来。喂。拍照的时候要放进感情，放感情。啊，你这个在这个拍摄过程啊，我你看这个很像终身名菜啊，哇，哎，真的很多很好看的，哦，你很会翻，对，这一套就是初遇照，初遇，因为其实我去哪里，你做什么坏事？对，被抓去关了，对啊，刚初遇照。哎哎，奇闻共欣赏，好不好？来，举牌，什么啦？举牌小姐，赛车女郎。他有一个粉丝啊，竟然是因为太喜欢他，对，搞到最后人家家庭失和了，真假？跟老婆离婚呐？就是有一个粉丝很喜欢我，他每个活动都会到，然后他连我写真集都要买上百本，上百本，就是他只要我的任何出他当做佛经注印，放在电话。他每次活动之后都会一直跟踪我，想要知道我家在哪里。对，一直跟，甩不掉那种。变态，而且恐怖。对，像我们现在录影，他也会在可能在摄影棚下面等。那你要不要看一下右手边有没有熟悉的脸孔？没有，应该有报名。他今天要报名的，戴口罩就今天要报名。是，对，应该是兄弟相对的。对。OK， 他是太喜欢我了，所以一直跟踪我，然后跟到他家人都来私讯我 IG， 就说可不可以不要再就是我介入他们的家庭。他根本没关你什么事，我就觉得我很可怜。你要好好跟人家讲，我们终究是伊能姐，你要跟他老婆说，不被爱的才是不成。好犀利啊！然后他的老婆就传他们一家四口照片，因为他有小孩，就是希望我可不可以封锁他。我就想说封锁他，就没想到他上个月跟我说他跟他老婆离婚了。哦，他处理好了，因为封锁。那这样就是有一点点已经有骚扰，那你算是对他很好。没有，但是人家粉丝都是爱你的，而且你看今天来每一个都那么冷静，有没有？他们手都放在膝盖，一定有事情。我们会双手举起来，双手举起来。双手举起来，电灯全部打开，双手举起来，不要调皮捣蛋哦，你们来，我问当事人，你们觉得你拍这写真集，对，你觉得自己最弱的是哪一环？比如说有女生会觉得我没有，我要有点比较没有自信，我要有点人鱼线啊，这个是 love handle， 你有没有觉得最弱的？好像没有哎。直接带来一个舞蹈给他才艺表演啊 ，Sexy Back，
像好想当阿咪大乐队哦。他们是富邦啦啦队的嘛？哎呦，秀秀子，秀秀子，哦，好可爱哟！This your DJ Clean。这个女艺人呐，长得是漂漂亮亮，你还人家多有才华，是不是？我都不跳了。这句话怎么会？跳的还不错，但是她很会跳，不太敢跳，对对不对？进步很多，对。她以前是不跳舞的呢，对对呀，不错，高很高度的一个成长，好吧？来，各位，最后十秒拉票拉票。请他们投给你，这个很重要。希望你们可以投给我，爱你。Love you， 爱你爱你爱你。好，好吧。对。好，三、二、一，请举牌。哇，三分四分有七分了。只有一票心碎的，就基本上是啊。他想要可能要争取发言机会，可能要来来来，引人注意。点歌点歌，问一下问一下，心碎 ，broken 了无痕。好，请起立，因为这边挡住看不到。被腹肌公式，被腹肌公式挡住了。腹肌啦，我就跟你讲，腹肌安尼袂使嘛。没啦，搞半天怎么办？你给三票。公司其实应该3.5，但是我不敢说我很专业，但是可能演员有些地方还不够放得很开。那因为舞者老师啊，又太过于太抢眼，所以可能有点被抢掉。那个是富邦那个秀秀的非常，但已经很难能可贵了。因为有些女孩子如果说因为身材太好，跳的时候会有点不好意思。OK， 没关系，少了四票，等于还有46票，基本上已经是满分了。46，已经是46票，全开。来，哎，来全开，我们就开喽，全开全开。我等一下，七，行家就知道直接从七开始，七对，这边对。好，就唱。全开吧，全开了，全开了，12票。哦，哎呦，给他全开一下。